紧张吗？一点点。再等我一下。准备好了吗？就快好了。哦，好。来吧。你在研究这个啊？没有啦，看到没用。我比较有用。等一下，我觉得我们没关窗嘞。你要干什么啊？这样别人就看不到啦。我一直想问你，为什么那个小房子还有这个打火机对你那么重要？那小房子啊，是我第一次来行天盟时候给自己的生日礼物。我一直想要有个家。打火机呢，是我答应堂爷带行天盟漂白，让兄弟们走上正途。真是个艰巨的任务。但这个任务要等我出来之后才能继续了。谢谢你，谢我什么？谢谢你愿意把阿志哥交给警方，这样我就不用亲手逮捕你啊。是你救了我。我才要谢谢你。是你让我知道，不肯放下的执念，才是给自己设下的圈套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爱我的人因此而更痛苦了。是你救了我。你明天就要去报道了。不管在里面发生什么事，你只要记得，我爱你。那你会等我吗？我怎么能不等你啊？你看我为你受了多少伤，你看，在身上为你挡刀，还有这个救你的左红叶，还有这个，这我知道。快讲。你欠我这么多，我当然等你出来慢慢补偿我。我现在就可以补偿你啊。来啊！你们两个是怎样？坐在这边一个晚上，一句话都不说，就一直喝酒。我真的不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。我们大家以前还常常来这里吃宵夜，现在只剩下我们3个人。我一直都以老大作为榜样，我也相信阿志哥对刑检工作是有热忱，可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该相信什么。那样的日子，是不是再也回不去了？没事啊，我们会更好，对不对？
你怎么在这里？你喝酒啊？开心喝酒，不开心也要喝酒啊。你不开心？开心，我开心得很。因为我发现有些人为了某些目的，会做不该做的事情。原来大家都有另一张脸，光是发生这一点，就足够可以庆祝了吧？你在讲你们队上的事啊？原来老大一直包庇阿志哥贩毒，然后阿志哥做了这么多的坏事。我们是警察哎，警察不是应该抓坏人吗？他怎么可以比坏人还坏？你知道为什么我想当警察？因为我相信这世界上没有人是坏人，之所以做坏事，是因为逼不得已。所以我当警察，我想要告诉他们，这世界上有很多美好的事物等着我们去追寻。难道我这么想也是错的吗？你该不会跟他们一样，都有另一张脸吧？我今天来找你，就是要跟你说，再过几天我就要走了。你真的要走？要去哪里？为什么你们大家都要离开我？爸爸妈妈离开我，奶奶离开我，老大去坐牢，阿志哥也去坐牢，为什么现在你也要走？可是我已经答应人家要去。不然你告诉我啊，我该怎么办？你问我？你不要我走，我就留下来。不要走。我同事呢？在洗手间吧。你先吃。你们不吃啊？老大，办得怎么样？他有没有很开心啊？你看，婚纱照。现在，新娘的哥哥志宽代替石爸爸牵着今天最美丽的新娘小雅，慢慢的走向我们最帅气温柔的新郎玉成。小雅和玉成是在大学的同班同学，小雅总是主动帮忙班上的各项事务，这样很圆满，很温馨。小雅笑得很开心哦。终于感动了小雅，两个人开始了甜蜜的交往。现在哥哥把手交给玉成，虽然眼睛肿肿的，
但是她是我看过最美的新娘。现在邀请2位新人向哥哥鞠躬，表达感谢之情，感谢从小到大的养育之恩。谢谢哥哥。好，我们现在鞠完躬之后，邀请2位新人上台。对不起你。现在我们将最热烈的掌声化为祝福，献给我们今天的新人小雅和玉成。你和丽珍姐一直都是我的榜样，我相信你们教我的每一件事情。你曾经跟我说，正义就是点燃风中的一盏油灯，我们是守灯的人，必须时时刻刻保持警戒，因为这盏灯虽然很小，但是很重要，它会指引人们走向正确的道路。可是，你却成了灭了这盏灯的人。你隐瞒4年前的真相，让丽珍姐背负众人的怀疑和莫须有的批评。我知道，我没办法得到你们的原谅，因为在警察和父亲之间，我自私的选择做一个父亲。你不后悔吗？4年前，阿志告诉我，他杀了丽珍和唐国栋。当时我虽然害怕，不过却也松了一口气，因为事实是，我救了我自己的女儿，才能看到她现在幸福的样子。阿飞，其实我恨过你。当所有人都放弃了，不再纠结在丽珍和唐国栋的案子上面，就只有你整天死咬着唐毅不放，硬是要有个答案。就算全世界没有一个人跟你站在同一阵线，你还是那么样的义无反顾。但是你从来没有真正阻止过我。对，我没有，因为这些年来，你每一天都像是在提醒着我做过什么蠢事。我想要看你什么时候放弃，证明你也不过如此，跟我没什么差别。自己堕落了，就想要身边的人都跟我一样。不是这样的，你之所以没有阻止我，是因为你也在等。你在等我把事情查清楚，你在等我说出真相。你只是没勇气自己说而已啊。你只是选择当了父亲，但你并没有放弃当警察。你刚刚我们在乎他，因为他是生下你的父亲啊，我很感激他让你来到这个世界上，跟我相遇。即使知道他不是杀了唐毅的人，
但我还是没办法把他当做亲生父亲。而且刑天盟漂白之后，我也不可能跟贩毒的人有任何来往啊。其实他对丽珍姐还是有很浓厚的情感在的。他这么重感情的人，突然发现多年来都误会了好友跟女友，他心里一定很自责。爱情跟友情他都失去了，如果连唯一的亲人都无法靠近的话，那这个世界上他不是什么都不剩了吗？哎，打好了。我知道你短时间很难原谅他，这不是说放下就放下的事情。但是我看到伯父这样面对无法挽回的伤痛、无法补救的过去，这样的遗憾，我很不希望也发生在你身上。做菜要专心啊。你看，只要你愿意，还是都可以补救的嘛。他也常说“治大国如烹小鲜”，但经历过这么多事情之后，我才发现，人没有这么简单。他说要去看丽珍姐，你呢？你想去吗？唐毅，我不知道，他不在我记忆里，我不知道该把它放在心里的什么位置。以当时他的状况，还有在那个年代，我相信他只是觉得把你送到正常的家庭，对你来说是最好的选择。后来会发生什么状况，也不是他可以料想得到的啊。我不怪他，只是我不知道要怎么样和他产生连结。唐毅，不肯放下的执念，就会是我们给自己设下的圈套，那遗憾就只会是遗憾了。也许你们可以有不一样的结局的。